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淘趣工坊，我是小爱。今天呢，我们来折一只简易的小鸟。需要一张正方形的纸。首先呢，我们沿着这个张正方形的2条对角线分别对折。打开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再将这个角向上翻折。注意喽，这个角与这条线中间要留出一定的距离出来，再翻过来，分别再将这2条边呢向这条直线翻折。接着呢，就将这2个角向上翻折。这边呢也是的，要使2边对称哦。分别再将这2个角呢再向上翻折。好，翻过来，将这角呢再向上翻折。最后，我们给这只小鸟画上眼睛。好了，那么我们这只简易的小鸟就折好了。我是小爱，喜欢我的栏目，请订阅关注我们的淘趣工坊。如果你有好的建议或想法，也请给我留言哦。你的转发、评论、点赞都是对我的鼓励与支持，谢谢你们。好啦，那么我们明天见喽。